腾讯体育的网友们，你们好，我是木子。那现在呢，我们来到了成都一个非常幽静的别墅区。那在这个别墅区当中，到底藏着怎样的神秘住所呢？接下来跟着我们一起来揭秘。大家看，没错，现在我们就是来到了 Hero 战队的训练基地。那今天呢，我们就要一起跟着镜头去看看他们平时的训练和生活到底是怎样的。一起来吧。走进黑若久静的俱乐部，总会让人感到身心愉悦。简约温暖的装修风格，欢快工作的小伙伴，就连窗台上的花花草草也都迸发着朝气，为这儿增添着活力。在一旁的书架上，大小乔姐妹也是舞姿摇曳。穿过一层运营小伙伴的领地，我们往二层进发。楼道上的照片墙不仅记录着上赛季的夺冠时刻，也记录着队员和教练的点点滴滴。每一个特殊的时刻汇聚在一墙之上，每一个所过之人都不禁要驻足观看一番。满墙的爱和成长都在诉说着这个大家庭的故事。 Hello， 大家好，我是 Hero 教练九泽。19号对阵 QG Happy 的比赛当中，第三局开始去蹲 QG 的反红，是您的主意吗？当时就是我们两个双边比较弱嘛，然后他们前一二楼抢了我们比较想要的双边，而且是前期非常强势的，然后在当他们拿到太乙的时候，我就觉得他们这把肯定要进红嘛，而且肯定是那个太乙蓄一技能进来，所以我们一定要五个人蹲那边直接秒掉那个太乙。现在我们 Hero 的比赛时长是全联盟当中最短的，是不是你们更喜欢或者是更适合去打前期的一些战术？其实前中后期的话，在训练赛中我们都没有特别针对哪一个时期去打。对，但是可能如果说暴露出来我们比赛时间比较短的话，可能是因为我们前段时间队伍正在调整嘛，队员状态心态各方面都不是很稳定，所以可能会比较暴躁，要么就冲上去打一波，输了就输了，赢了就赢了，就这种感觉。就是想请问一下，您对于这种电竞和传统体育现在逐渐融合有什么自己的看法呢？电竞的话，实际上它是处于一个发展的初期嘛，而它我们整个电竞现在发展的目标和方向都是朝着传统体育的方向去的，所以现在电竞这一个整个圈子来说，就是相对大家都是比较茫然的。我们这次跟长奥这种电竞和传统体育的结合，其实是希望能够借助传统体育这样一个平台，来加速电竞健康生态的发展，来借助传统体育这个平台，让电竞更快的步入正轨，走向一个更健康的这样一个渠道去发展他自己，就是对未来的一个规划吧。好，那现在对于下半程的比赛，您有没有想对队员或者说对粉丝说的话呢？对队员说的就是还是要继续努力，继续加油吧。对粉丝说的就是非常感谢吧，在我们最困难的时候，大家还一直默默的陪伴。午休小憩之后，队员们呈现出活泼可爱的一面，他们欢声笑语的样子灿烂了午后的年少时光。训练复盘，经历过失败也攀登过巅峰，圣战传说，王者归来，他们一次次尝试，力求达到完美，他们一点点积累，换来赛场上的爆发。今天在 Hero 待了一天，看了他们的日常训练，也跟九哲教练聊了一会儿，给我最大的感受呢，就是我觉得他们能成为一支冠军队伍的确是实至名归的。他们不仅有非常优秀的管理团队，而且有自己非常独特的训练方式，不管是管理还是训练，都有自己一套非常完整的体系。那我还了解到啊，他们在早晨的时候会朗读自己的训练日记，而且晚上也会组织夜跑。我感觉这是一支非常年轻、非常向上、也很有活力的队伍。那我们也希望 Hero 能够在接下来的比赛当中越来越好，取得自己更加优异的成绩。